来到新台湾星光大道婚姻馆定啊，苏志芬有一个案子是景美那个垃圾场案，今天下午要宣判哦。政坛现在在盛传哦，说有可能是有罪的，连苏志芬自己都做好准备，说如果有罪的话，他要改去选立委，云林县长是要重选的。我们要关注这个案子哦。另外呢，邱毅爆了料，他说啊，蔡英文叫陈志忠去跟阿扁讲说，你支持我选，我打赢了苏贞昌之后，你以后我只要是当选了，我就特赦你陈水扁。有这样的交换吗？等一下我们要好好来讨论一下。包括邱毅讲哦，当天特件是有录音带、录影带的，是不是也赶快宣布？另外更重要的啊，现在很多人就是这一票，你就要投票要决定了。这一票投下去会把阿扁放出来吗？我们今天共同来讨论哈。那现在很欢迎各位贵宾哈，第一位是资深媒体人辉文，大家好。还有洪威哈，还有李建南，李老大家好。光琴，大家好。胖胖哈，大家好。那先来看邱毅的爆料到底可不可靠？其实更加重要哎，不是只有爆料有没有交换的问题，就要大家想一下。你投了这一票，陈水扁到底会不会出来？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派了他的代表陪同陈志忠到台北监狱特见陈水扁，有没有在特见的过程里面给了陈水扁非常正面的特赦陈水扁的承诺，以至于陈水扁接着就发布了十项理由支持蔡英文做总统，而扁迷们、陈水扁的嫡系扁办也都非常清楚蔡英文跟陈水扁之间所达成的默契，或者叫名气，双方之间的约定，我把这个叫做契约，就是蔡英文对陈水扁的契约。这个契约就是一旦蔡英文初选出现顺利选上总统，2012以后就特赦陈水扁。这也就是昨天当陈水扁在庭上扁迷大呼对陈水扁说，再忍耐一下吧，再忍耐几个月就出来了，因为再忍耐几个月蔡英文的契约就必须要去兑现。来，李老大，现在扁民看起来好像都在高兴说阿扁要放出来了。邱这个讲话有两个逻辑点，一个就是说，当初孙中山跟这个蔡英文在竞争的时候，阿扁后来为什么发表一个十大声明？一共起码比较可靠的内幕是，那时候陈志忠去看他的时候，是帮蔡英文有带什么话进去，对？那这个很好啊，这个特件都有录音带，有录影带嘛，对不对？调出来看就知道了。对，但第一个带进来看了，第二个，但是邱毅讲话他也没有很肯定，他就是说问有没有了，他是一个怀疑了哈，但是他这个怀疑是合理的怀疑了。好，因为一个陈水扁，因为蔡英文以前开始就讲，就是要一个没有陈水扁的民进党嘛，就没有陈水扁民进党，就变成这个拥抱陈水扁的蔡英文，对不对？这是大家一个质疑嘛。那第二个，陈水扁他可以给这个，在这个时候，他跟苏贞昌他们这是老革命了，从美丽岛开始，他们一起辩护律师就老革命了。那这个时候怎么会抛弃他来支持你？对不对？那一陈水扁这个人从来不做赔钱的生意，对不对？你后面当然会有这些事情嘛。还有一个我们叫感觉，就是整个扁案大家都很清楚。不是只有那七亿，对不对？那他这种这个时候整个就是他后面多少钱在外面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人家讲了几百亿，怎么到现在你也没有什么法院传也不敢再传下去，那些讲这些人呢？那些讲说有300亿，这些怎么到最后也不好办呢？所以这个事情就是说，对这个贪腐啊，就是说你要拿出一个魄力来。所以我就觉得说啊，还有蔡英文读法律的，这法律人呢、啊。讲句不好听话，这不是很有正义感，就是很混蛋。我自己读法律，我讲这句话，因为他讲话很有技巧，所以他说他会严肃面对。什么叫严肃面对？这严肃面对有两条，故意呢给这个扁民呢告诉他阿扁要出来了，要他们呢积极作战，啊，这个热情。蔡英文的支持者不一见得比苏贞昌的支持者多，但是他的支持者为什么充满了热情？为什么一边一国连线那么激情？就是因为说扁可以放出来嘛。那所以这个时候我觉得说他必须要告诉民众，因为他出来他有权利做这件事了，那他得到权利以后会不会这个赦免会不会赦免陈水扁，他应该交代清楚。来，洪威，现在民众在看的就是说，这个好像后来陈水扁是有出手嘛，有十大理由嘛，对不对？对，那现在也没有错啊，我觉得邱毅要求的，你一定特件，你一定有录音带，录影带就公布，就会答案都会出来了。其实在选前整个扁系一边一国连线坚定的支持蔡英文，这个是事实。那么现在提出邱毅提出这个问题，
蔡英文到现在为止，其实大家可以看到他有没有正面的回应过，并没有哦，并没有正面回应过。蔡英文过去很多人对他一些指责或者对他一些批评，他都是很快的就是做一些正面的回应。但是到目前为止哦，我觉得蔡英文有特别在这个议题上搞暧昧，真的是搞暧昧。其实他到现在为止，我们也许不能够确定说他是不是一定跟他说 yes 啊，有个什么正面的承诺，对，我会嫁给你。但是你知道，女人在这方面啊，搞暧昧是非这个是更有效的，因为你今天让很多像扁民对你有很多的期待，甚至有很多的幻想，因为你从头到尾都用一个回避的方式。那么，如果蔡英文真的顺利当选总统，特赦是他的权利，他可不可以行使？可以行使，但是他必须在选前告诉所有的选民，我们在投这一票的时候，所有支持蔡英文的人会不会你当你投下蔡英文，他会附送你一个陈水扁，把陈水扁给放出来。这个是蔡英文对所有的选民一定要再做承诺的。也就是说到现在为止他还在搞暧昧，可是大选还有九个月，我不相信他能搞暧昧一直搞到明年的1月14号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觉得蔡英文真的是把这个总统大选当成一场游戏，而且是把所有的选民当作笨蛋。蔡文，洪威说小英是搞暧昧在骗那些阿扁的那个票，对不对？扁民的票。那事实上很重要，更重要一个点啊，他真的当选的话，他到底会不会放陈水扁？会特赦吗？会不会放？我昨天看邱毅讲的时候，因为他是突然讲的，就说。讲白一点，因为齐凯兄你也主持这么久了，本来那个庄道那边没有这一个题目的，他突然讲那我愣住了，他那熊熊攻击骨啊，那因为他我们这个都我们像我们现场我们都没有套招的，我更不知道他讲什么，他忽然一讲我就愣，我就呆住说，啊这你怎么讲的，有就有些闲一样，他虽然没有把很明确的人事实例物讲出来，可是他讲的是在。坦白讲，我在现场是蛮震撼的。下一条，那熊龙公贼。现在很多人在想说，他会不会自己不是法务部那边去公布，搞不好他自己有没有录音带？对，这个邱毅说，他下个礼拜他在司法委员会，他会咨询法务部长，好，搞这问题，公而清楚了。但我齐凯兄，我说他，我希望邱毅是错的。好，为什么？因为实在很恶心，你知道吗？如果说真的有这么一个契约，好，那问题是这样的一个契约有没有违法的问题？这没有违法没有。你如果。仔细想想看，说你投票支持我，如果我当选吼，你的那个什么罗什么都要支持我，我如果当选我就特赦你，这有没有违法？你想想还没违法。所以陈水扁学法律的，这个蔡英文学法律的，他很清楚，我听你啊，我东算掉你别让他出力吼。我跟你讲，因为昨天啊，我们也有这个提到这个干稿吼，这个啊是这当然是扁案里面的其中一个案子而已，陈水扁是无罪定验的，这是一个司法的判决吼，那。刚刚齐凯兄开头讲说，如果明年投票结果最后出来是蔡英文赢的话，不是只有这个定谳，他如果一赦免是包括他现在定谳的那个龙潭的案子、国务机要费的案子什么的，二次禁案子，通通就没了，全部都结束了，一笔勾销，都变成我们这几年变成白忙一场了。我觉得我很讶异，不过我认为啦，我的结论我认为蔡英文他不会讲清楚，好，刚刚这个王宏威也讲说，你还能模糊多久？他就准备吼，甚至包括两岸关系什么的，恐怕他都会一直模糊到1月14号，然后票开完之后看赢还是输啊，他不会讲清楚。他不讲，他还是继续搞暧昧嘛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就看邱毅到底有没有证据，或者法务部那边东西能不能拿出来了。可是现在民众一定会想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的，就是明年你这一票投马英九或者蔡英文的时候，你投蔡英文。那现在很多人在想，投了蔡英文，陈水扁真的案子就一笔勾销，真的就会放吗？其实邱毅委员哦，他的讲法就是谁主动谁被动，他的讲法是蔡英文是主动的，然后我托陈志忠，然后到狱中去跟阿扁讲说，那你支持我，我以后交换特色给你。可是我认为说这个箭头哈往哪边指很重要，我一直画十个金蛋哈，就是说阿扁他丢了十个。好，我支持你蔡英文的理由，那也变成十个压力，对不对？哈，那至于蔡英文，他只有一个问号，就是刚刚洪威讲，就是说他搞暧昧嘛。连这个许信良在政见发表会的时候，许信良说：“好，我牺牲一下吧，我也没有什么道德观，好吧？我就说，如果我当选，好，他反正也不会当选，我会特赦陈水扁。”他其实抛这个问题，叫逼苏贞昌跟蔡英文表态。可是蔡英文的确在那边是没有任何的答复的。好，那既然这有十个压力过来的话，蔡英文他怎么来面对这十个惊叹号？因为他的这一次这个初选胜利，我们看他支持者群众里面
有扁系的人嘛，哈，有一边一国，一边一国当选了三十几个政治人物，哎，然后另外独派的，我讲说独派跟一边一国，这绝对是挺扁的，绝对会去施压说，你如果当选的话，你要放阿扁，那就看蔡英文了。如果2012里面，我是认为在2012跟马英九对决之前，蔡英文会始终保持这个模糊，为什么？我与其讨好你这个扁系这种小众，我还要顾虑很大多的这个中间选民呢、啊。很多人是认为说贪腐的就要关呢、啊，他即便是贵为总统，所以我认为蔡英文他说严肃以对哈，他是还在盘算。如果说到最后声势哈是很逼近的，那就差临门一脚说哦有一个那种盲目的那种迷的那种效应的话，哎、啊，就差了临门一脚，搞不好他也会考虑哦。所以这个还是存在一个变数。我请问辉文姐，你判断如果小英当选的话，蔡英文当选，他会不会放阿扁？不能不放不行啊，不放不行。对，我认为他一定会找一个很好的理由，然后把他放掉。那就如同刚各位前面，那是他的总统的职权。黑准七个用，我刚难讲了哈，到时候你哈上街抗议啦，包围总统府嘛，不好啊。我动算了、啊，我都随便都结束了。嘿，对他就会放了。哎，昨天很多扁民，昨天阿扁开庭对不对？扁民讲你先把金来起来，他们也认为说马上第一个小英可能要当选了，第二个他们是认定说会把阿扁放出来。我现在先会问慧文一个问题哈，如果阿扁被特赦哈，啊国民党在执政啊，再把他判罪可不可以？不行。对啊，对啊，这个就是没有回头的决定哦。这个如果说真的特赦，然后再抓回来不阿斗，其实哈。小英会去找阿扁一点都不觉得意外，查出来上一次五都选举啊，一边一国连线，当然包括民党在内，选了34席啊。当然在这个初选的时候他们的票很重要啊，他们说我支持蔡英文啊，所以对不对，这个票当然重要，这个票所以说他要去找他，只是我没有想到、啊、如果邱毅说的是真的、哦、没有想到会找特使去特荐，就讲得这么明白，我只没有想到他会干这种事情而已。这个听起来跟慧文讲，就是真的有点恶心了，真的太过分了。刚宏威一直讲暧昧哈、哦，那个，请问一下宏威，哪一样不暧昧？扁案说严肃面对，就好像哎，那个郑市长，你怎么面对你的肥胖问题？我严肃面对，有回答跟没回答一样啊。两岸和而不同，和而求同，一样暧昧啊，对不对？你说国光石化前推后反，是不是暧昧？你说对于党内初选游戏规则一样暧暧昧昧啊，没有一样是能够清楚表达自己的态度。我再强调一次，他如果当选以后特赦，可能不是一个人呢，是一海票当初的人可能全部射光了。各位要不要面对这样的结果？我不管，我不晓得他要不要射，但是大家要去赌这个结果，大家去赌赌看吧。哎，老大。第一个还有很多钱的这个问题，他说钱搞不好都还没追回来，对不对？这个社会的是非公义啊，还有相关的人，可能全部都没追啊。可是你看，整个扁民的这边的这个反应跟扁办的反应，都是人事要放的哦。扁民有些人是打电话进这个电台跟电视了、啊、哈，有些人是昨天去看阿扁。郭上面蔡英文在民进党党内初选胜出要扁哦，你看金南姐马上让出来啊。扁办让他讲，一共啊，只有蔡英文当选总统，让马英九下台，政治的这个追杀才能够休止。含冤啊，含冤屈者用阿扁啊，才能够获得最终的平反跟公道。虽然阿扁现在身陷黑牢，好像看起来马上平反是可以出来的，啊？所以现在不断就散布这个信息，就阿扁是冤枉的嘛。但是这个东西要两方面，第一个，马英九这边也要负一些责任嘛。你这个东西为什么不清下？陈志美8年，我们国家损失多少呢？光是国有土地800万坪卖掉了。八百万坪就是就等于就是说100个中正纪念堂这么大的地方，哎，这些地方卖的有没有考虑那个价钱是什么价钱呢？你不弄，老百姓不知道他贪多少嘛，以为只有那7亿拿回来了，那赦免也可以的啦，对不对？大家也会就有这种观念嘛。但是另外一个讲，我觉得是非常可怕，就是法律人了。我是觉得将来我假真有了，我要大家考虑读法律的不要当总统，因为这两个你要知道这个特赦是很恐怖的。特赦根据法律规定的，你赦免过了以后，这个一事不再理，任何事不能再侦查、啊。还有一个法律瘫痪的，所有跟陈水扁有关的都断线了。过去以他核心整个蜘蛛网式的去贪腐集团，通通因为这个头过身就过、啊。虽然没有赦免别人，只赦免阿扁一个，你其他通通不能查、啊。那有样学样，蔡英文这些新潮这些新的人，是不是也有样学样，也跟着那个时代在做？啊，我们台湾还有多少钱给这样贪腐，给这样糟蹋呢？那蔡英文玩的手法，他就是他，你放心，他一定不讲暧昧。然后呢，他的人，啊，
他的一百个、一千个徐家金这种人会在地下电台讲，哎呀，哎，把阿达西金马北上供，金马哪供的不好了，哎，一点我怎样，一点也帮，一点也帮，然后绿营团结，然后呢，蓝营这边不认账，大家觉得没有这回事，那你才达成这样的一个效果嘛？哎，杰克兄，我报凶邪，你要把这两个大的。这个大块把它合流，其实不容易的，因为等等大家别有爱等待吼，因不能拢停阿病啊，不能停阿病啊。阿姆哥啊，你卡着你的小功率跟中功率，伊要做全国联播的时阵吼，爱吹向爱吹绿色和平啊，爱吹等的啊。啊，我之前甲大家讲过吼，绿色和平的当属地吼叫做徐国勇啊。徐国勇是向个两岸都最清楚的吼，所以你要把，因为这个不能有冲突跟矛盾嘛。你我这地方卖，我也要全国联播啊，所以怎么办呢？你看停扁跟停线会一起停小英吼，我请观众朋友想看有没有这么廉价吼，这么简单的事情，我跟大家讲是没有了哈。为什么这样讲哦？2008年如果是谢长廷当选，马英九落选，谢长廷嘛做总统的时候，你想阿扁现在可能关在龟山吗？我看可能是马英九关在龟山，怎么可能呢？有可能。那2008如果谢长廷赢的话，不会办阿扁。那我请问大家，2012如果是蔡英文赢的话，会办阿扁吗？不会嘛？你想知道不会啊？所以如果哈他们已经有这样的一个默契的这个约定的话，我认为蔡英文不会讲出来啊。如果我都转到高丽算了，我比较。建议刚齐凯兄一开始讲的吼，你把它当成公投嘛，就你认为这个阿扁应该被特赦的，那你就投蔡英文，你千万不要投马英九。那如果觉得阿扁不应该被特赦的，那你只好投马英九了，不然怎么办呢？我就把它当成公投来讲。洪威这个意见不错啊，就是你这一票明年要投总统的时候，你就是你认为投给蔡英文，就表示你这一票赞成阿扁就放出来嘛，就另外一种公投嘛。其实我觉得蔡英文他心里打的如意算盘，我同意刚刚各位讲的，他有可能只要他可以继续的模糊跟暧昧回避，他会继续采取这样的态度，因为那是对他是最大的利益。但是哈，我真的我觉得蔡英文呢，我们都很聪明啊，选民很聪明。我觉得，因为我们今天选的是总统，虽然很多人都觉得说，其实我们现在很多的政治人物已经完全都被宠坏了。那个是，就是说你今天所有的政见，未来不必要兑现啊。连林远哲都说，政治人物政见不一定要兑现啊，有什么关系哦？这个是当过我们这个那个中科院，哎，对对，中这个的院长的人，他讲了这样的话。但是啊，我觉得今天对于有没有对阿扁有特赦，中间不管是承诺也好，或者是默契也好，或者是暧昧也好，这个牵涉到什么？就是我们未来的总统他有没有跟魔鬼交易？也就是你在选总统，其实里面有很多的战术啊、技术的问题、战略的问题，你也可以对于一些很大家争议性很高的一些议题，你可以保持你的一个模糊性。也就是蔡英文可以继续用他这样的温和、理性、纯洁，然后让人家有很多的想象空间、幻想空间，继续一直营造到明年的1月14号。但是重点是说，这个有没有交易行为？如果说他可以跟阿扁有这样的交易行为，说实在，未来他只要整个的大选，也不是只有民进党支持他就够了，也不是只有一边一国支持他就够了，他还要争取很多人的支持。那以后是不是每个人都可以跟他讲一些条件？我的意思说，这样的人格特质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所以这就是说，你今天可能很多的这个民进党朋友或绿营朋友会觉得说很无聊啦，邱毅又是拿这种好像假议题了来打蔡英文，莫名其妙，你拿出证据来。可是重点是蔡英文要拿出证据来证明他没有跟魔鬼交易，这是非常重要的啊。否则今天你可以跟陈水扁交易，你未来能不能跟经济犯交易，你未来还可不可以跟其他的犯罪集团交易，我通通打上一个大问号。今天不单纯只是陈水扁特赦这个东西是公投哦，而是未来我们的总统如果是蔡英文选上总统的话，他是不是很容易为了他的选票很容易跟魔鬼交易的人啊？这个大家不要忘了哈，在特侦组啊，谢长廷还有10个案子在那里。这个案子对啊，所以刚洪文讲说那个交易哦，不是只有一个交易。对啊，不是你在讲的不是只有阿扁的问题，对啊、就是一些所有的案子有没有可能就因为这样子石沉大海？所以，观众朋友，你这一票是非常重要的。不过等一下我们进一步来检验一下蔡英文，我们回来。